小夏，快来救我！独自在寝室睡觉的我被一通电话吵醒，怎么了？你不是跟男友约会去了吗？别开玩笑了！来电的是我寝室的闺蜜小袁。说罢我就挂断了电话，准备继续睡觉。可这时忽然有人敲起了宿舍门，顿时我被吓得一激灵，不耐烦的下床。谁呀？大半夜的。是我呀，小袁。我有点迟疑，刚刚小袁不是还跟我打电话让我去救他吗？走到门口，透过门缝我发现门外的人确实是小袁，就打开门让他进来了。随后我一脸怨气地说：“你这大半夜的搞啥恶作剧呢？下次这样我真生气了。”我本以为小袁会跟我解释点什么，但他好似没听到一样，转头就栽倒了床上。小袁，你咋啦？跟男朋友吵架了？突然我的手机震动起来，是小袁发来的短信。那个游戏是真的，我回不去了，我男朋友也不见了，我现在躲在教学楼10楼的卫生间里。小夏，快来救我！看完短信，我瞬间打了个冷战。短信里小袁说他在教学楼卫生间，那此刻躺在床上的是谁？我转头看向床上的小袁，他现在整个人蜷缩在被窝里，根本看不到脸，而且一动不动，很是诡异。我越想越害怕，往旁边退了2步。为了验证哪个是真的小袁，我决定拨通小袁的电话。只听到电话那头语气很焦急：“小夏，这次真的不是开玩笑，我没骗你，我躲在厕所里，不信我给你拍照看下。”没过一会儿，我收到了小袁的照片，照片里的小袁确实在厕所里，并且眼神惊恐无助。我咽了口水，直到这时我才确定了这不是恶作剧。相对于床上躺着的小袁，我更加相信电话里的才是真的小袁。于是我轻手轻脚地往门口走去，正当我准备开门时，身后突然传来一个诡异的声音：“你要去哪？”我惊恐地回过头，只见床上的那个小袁不知什么时候已经站了起来，面带诡异的笑，一步一步地朝我走来。顿时我吓得惊慌失措，眼看他逐渐向我逼近，终于我猛地一下将门拽开。逃出来后，我迅速藏在了楼梯的拐角，惶恐地往后张望。结果等了一会儿，也没见到那个假的小袁出来。我没敢再回寝室。为了搞明白这件事，我决定先去教学楼找到真正的小袁。按照短信里的内容，我来到了教学楼10楼的卫生间。刚走进去，就看到窗口处有一个黑色的身影。我朝他喊了好几声，都没见他回话。我硬着头皮上前拍了他一下，回头一看，才发现是保洁阿姨。哎呀妈，你这小姑娘吓死我了！大半夜的不睡觉，瞎溜达啥？看不见我正戴着耳机听歌吗？阿姨，您有没有看到刚刚有人在这里？哪来的人？我自己在这待了好久了，我半信半疑地检查了一下每个坑位，发现里面确实都没有人。顿时我就纳闷了，难不成他躲到男厕所了？迫于心切，我直接钻进了男厕所，但很奇怪的是，男厕所也没有小袁的身影。无奈下，我走出厕所，给小袁打了电话过去。小袁，我现在就在教学楼10楼卫生间，我怎么没找到你？不会呀，我就在厕所，我刚刚还听见你在外面喊我呢，我没喊你呀。怎么可能？你没喊我，怎么外面那个喊我的人声音跟你一模一样？听到这，我瞬间毛骨悚然，难不成他看到的那个是假的我，就像我刚刚在寝室看到的他一样？就在这时，小袁的电话突然挂断了，瞬间我想起来了，难道这诡异的一切都是那个游戏引起的？这个诡异的游戏要从几天前说起。那天，小袁邀请我和她男友一起去玩一个电梯游戏，我不想做他俩的电灯泡，索性放弃了去玩的念头，所以只有他俩去玩了这个游戏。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个游戏竟然是真的。我慌忙搜索了下这个电梯游戏，结果真的被它的危险性吓到了。游戏规则大致是：首先找一栋至少10层的电梯楼，然后按照4楼、6楼、2楼、10楼、5楼的顺序乘坐电梯。当电梯到达5楼时，会进来一个女人，但切记千万不要看她脸，也不要和她说话，更不要跑出电梯，否则后果很危险。然后在这时按下1楼按钮，但这时电梯却不会下降，而是会直接升到10楼。等电梯门一打开，就赶紧跑出去。此时的女人会问你去哪，千万不要回头，不要理她，立刻走出电梯，这样就会顺利进入异世界。如果想回到原来的世界，就需要重复操作一遍来时的步骤。当最后按下1楼按钮时，如果电梯正常下降，就说明正在返回原来的世界。看完游戏规则，我瞬间明白了之前为什么在厕所看不到小袁。但事已至此，作为好闺蜜的我，现在最需要做的就是去异世界把小袁救回来。随后，我一个人来到了教学楼漆黑的1楼电梯口。你听过电梯游戏吗？听说这是去往另一个世界的通道。而我最好的闺蜜小袁，正是因为玩了这个游戏被困在了另一个世界。现在我正准备去救她，我一个人来到了教学楼漆黑的1楼电梯口，按步骤，先按了去往4楼的按钮，电梯来到了空荡荡的4楼，很快关上了电梯门。我继续按步骤操作着，就这样电梯到达了10楼，终于接下来要去5楼。我内心不由得紧张起来，心想会进来一个什么样的女人？随着叮的一声，电梯到达了5楼，只见门缓缓打开，等了好久也没见人进来。我下意识就对这个游戏的真实性产生了质疑，心里默念着对小袁的歉意。就这样，电梯门缓缓关上了。可就在电梯门即将关上的那一刹那，突然一只惨白的手从外面伸了进来，死死抓住电梯门。我顿时被这眼前的一幕吓得双腿发软。随着那手的阻挡，电梯门也缓缓打开。我慌忙把头低了下去，半眯着眼，只见走进来的那女人身穿连衣裙，且有着一双惨白的腿，
随即那女人忽然问了句：“你要去哪？”刚准备回话的我，突然想起了帖子的内容，千万不要和他说话。我始终保持着沉默，可就这时，他忽然朝我走了过来，渐渐地跟我挨在了一块。好奇的我极度想看下他要干嘛，就不由自主地睁开了眼睛。此时我才看到他的脸庞完全被长发遮住，就像电影里的贞子，搭配昏暗的电梯灯光，那氛围恐怖极了。突然我想到了帖子的内容，就吓得赶紧又闭上眼睛，心想接下来肯定要完了。但奇怪的是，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没见那女人攻击我，也没有听见她的声音。就这样，我慢慢地移动到了电梯按钮处，按了1楼，电梯开始往上升了。按帖子里的说法，此刻我正在进入异世界。终于，电梯升到了10楼，还没等电梯门完全打开，我就早已做好了逃跑的准备。可我刚迈出电梯一步，一只冰冷的手搭在了我肩膀上。你要去哪？来不及多想，我一把推开了他，我慌忙从中跑了出来。当电梯门完全关上的那一刻，电梯里却传来了一阵阴森的笑声。我也没有在意，就着急地往厕所方向跑。可来到厕所后，我找遍了每个坑位，仍没有发现小圆。正当我纳闷时，身后突然传来了一个声音：“小夏，原来你在这。”这声音很明显是小圆。我兴奋地回头一看，果然是他，就忍不住要上前去给他个拥抱。但正当我想过去时，忽然手机响了，电话竟然是小圆打来的。电话那头的小圆很焦急：“小夏，你来了没有？”瞬间我陷入了恐惧中，那眼前的这个小圆是怎么回事？现实世界的那个小圆又是怎么回事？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眼前的小圆就冲我笑着走来，我吓得慌忙逃出厕所。当我刚出厕所时，忽然撞到了一个人，定睛一看，正是小圆。此时我也分辨不出真假，就扒开他继续往前跑。可刚跑出去没几步，就听到后面传来了打斗声。回头一看，才发现2个小圆扭打起来。只见一个小圆手持拖把朝着另一个小圆打去，但那个小圆好像若无其事一样。这时，手持拖把的小圆忽然回头对我说：“别看热闹了。”小夏，快来帮我！我瞬间意识到，这个手持拖把的小圆才是真的。终于，在我和小圆的努力下，顽强的假小圆还是倒了下去。小圆见我累得气喘吁吁，就问道：“小夏，你没事吧？”哎，我也没想到会这么危险，就不该让你也过来的。对不起了，没事儿，找到你就好。拥抱后，彼此心中的恐惧逐渐退散了不少。回到异世界的宿舍后，小圆就和我说起了遭遇。异世界太危险了，咱们还是趁早离开这吧。万一那个假小圆醒了，咱们怕是都活不成。不会吧？他应该短时间醒不了。你可别忘了，这个异世界还有另一个我呢。他要是也突然回来了，咱俩也危险。放心吧，他现在也睡得正香呢。难道你已经遇到了异世界的我了？他点了点头。对了，你男朋友小帅呢？不是跟你一块来了吗？说到这儿，只见小圆叹了一口气，突然哭了出来。原来，当小圆和她男友乘电梯到达5层时，那女人就上了电梯。从她进电梯的那一刻起，小圆2人就明显感觉到阴冷了许多。小帅吓得紧紧贴在电梯边缘。紧接着，电梯很快来到了10楼。忽然，小帅一把将小圆推向了那女人，自己飞快地跑出了电梯。那女人将头紧紧贴近小圆，说了句：“你要去哪？”小圆顿时被吓得魂飞魄散，惊慌的她连滚带爬的终于逃出了电梯，一直跑到走廊厕所才停了下来。那女人也没有追上来，但她并没有为自己的顺利逃脱感到庆幸，反而因为小帅的抛弃觉得很寒心。于是她就准备自己一个人回到原来的世界，但走了一半才忽然想到自己并没有把这个游戏当回事，所以并不知道回去的方法。无奈的她只能悄悄地躲进厕所里，准备搜索下回去的方法。但因为这里是异世界，所以根本上不了网，这才尝试着给我打电话。但幸运的是真的打通了。可没过多久，她却听到了厕所门外有人喊自己，那声音很明显是我的。但小圆知道真正的我此刻还在原来的世界，眼前的小夏绝对是异世界的，就没敢回应。可门外的小夏正一个个门找过来，最后还是开到了小圆所在坑位的门。小圆在惊吓之余，拿起了旁边的扫把。经过一番激烈搏斗后，假小夏倒了下去。为防止被异世界其他人发现，小圆就拖着假小夏藏在了楼道。恰巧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听到厕所的声音，再然后就碰到了我。听完事情的来龙去脉，随后我俩便来到了电梯口，准备回到原来的世界。按照帖子上的方法，我们按步骤操作着。可当经过8楼时，却从电梯外传来了吼叫声，那声音很明显是异世界的假小夏发出的。看来他醒了。当电梯来到10楼后，门刚一打开，突然就进来了一个人，这人正是小帅。小圆见后顿时一惊，正想说话，却忽然把脸转过去，但眼前的小帅却甚是狼狈。可能小圆出于怜悯，竟然走了过去安慰起小帅。可小帅突然惊恐地盯着电梯门，慌忙说：“快快关上电梯！”我就赶紧关上了电梯门，接着来到了5楼，心想着终于又到了惊心动魄的时刻。随着电梯门的打开，我们心跳不断加快。我再三嘱咐小圆他们，电梯开门后千万不要看那女人，更不要和她说话。但电梯门开后，等了些许还没见有人上来，我就慌忙按起了关门按钮。但此时门好似失灵了，我努力地按着，但门仍然没关。就在这时，门外忽然吹来了一阵冷风，我们猛地一哆嗦。随后我隐约看到有个穿红衣的女子正快速地朝这边飘来，眼看那女人越来越近。此时的我心中百般无奈，寻思这下绝对完了。可正这时，
忽然小帅的手伸过来，按上了关门按钮，门竟然奇迹般的关上了。门外那女人刚准备进来，就被卡在了门外。这时电梯显示正在下降，由此可见，我们正在返回原来世界的路上。小夏，我们现在这是要回去了吗？应该是，你们记住，等到了1楼电梯门打开时，咱们要立马就冲出去，千万别停留。终于门开了，我们有惊无险地回到了现实世界。只是让我不理解的是，小圆最后还是和小帅和好了，但我总觉得哪里不对劲。我躲在衣柜里，身体微微颤抖。小姐，您觉得房子还算满意吧？我听见那个男人开口了，相当满意。女人答道，现在房租这么便宜的，真是不多了。毕竟我不是靠这个吃饭的，不必收那么多。我透过衣柜的缝隙看到了那男人的脸，相貌平平，并没有值得注意的地方。不过，女人的声音听起来似乎有些焦虑。我听说这附近经常有小偷光顾啊。我心中一惊，心跳不自觉地加快。该死，这女人说话真是不合时宜啊！这倒是不假，我们这管理的也不好，无业闲散人士也多，没办法呀。男人叹道。男人的声音刚响起，忽然又停住，似乎变得有些不安。小姐，咱们先出去一下。怎么了？女人疑惑地发问。小姐，我们出去说好吗？男人的声音听起来很急切，带着一丝颤抖。听见防盗门关上的那一刻，我终于长长的吐了一口气，擦了擦头上的冷汗，终于走了。短短20分钟，如同世纪般漫长，我的全身上下都已被冷汗浸透。那个男人才是真正的小偷，而我是本应接见那个女人的房东。我有些眩晕，关于那个男人，我早就见过了，是个偷盗的老手。可我没想到他会摸到我家。就在20分钟前，我在卧室里刚要午睡，却隐约听见一些响动。打开门一看，那男人正翻着我家的东西，手上拿着一把尖刀。他没有收获，转身朝我的房间里走来。我险些叫出声，好在他没看见我，我便躲进了衣柜里。他应该观察我很久了，他知道我每天中午都不在家，可我今天却一反常态，这差点要了我的命。就在那时，门铃突然响了，那男人的脚步声停了，紧接着便去门口问道：“是哪位？”“啊，我是要租房子的那个呀，昨天咱们还联系了呀。”一个年龄不大的女声响起。我没想到那个小偷竟然顺理成章地演了一出戏，真是荒诞可笑。谁让我和那姑娘没见过面呢？我掏出手机，打算报警。现在最担心的就是那男人会不会对女孩不利。可我又想起刚才那诡异的一幕，那个男人完全可以等姑娘走后便将我家里洗劫一空，为何突然就要出去？大街上，李先生，刚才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一下子就把我拽出去了？女人不解道。男人还没从惊恐中恢复过来，喘了几口气。你猜我刚才看见了什么？女人仍是不解。那个茶几上有一把手术刀和铁钳。男人一字一顿地说，声音颤抖。手术刀和铁钳又怎么了呢？那不是你家的吗？不，你难道没听过最近的那些案件吗？近日有4起女性被杀事件，被害人的脖子被割破，随即又被凶手剥下脸皮，手指被铁钳生生扭断。女人想起了这条报道，被害人都是在家中遇害，凶手先是入室潜伏，待时机成熟，对被害人施虐。男人皱起眉头，凶器是手术刀和铁钳。男人忽然想起自己撬开防盗门之前，发现防盗门似乎就有被撬过的痕迹。难道是……我擦了擦汗，打算推开衣柜门走出去，忽然怔住。刚才因为过于紧张，注意力都集中在了那2个人的对话上，却忘记了自己的处境。那时为了躲避小偷，才急忙躲进了这里，并没发现异常。可现在我却有了些感觉，衣柜里并没有多少衣服，空间也较为充足，可我感到很拥挤，就像多了一个人。我屏住呼吸，此时除了我的心跳声以外，还听到了另一个人的微弱呼吸声。我朝右手边望去，黑暗中隐约看见一张脸，仿佛在朝我笑，笑得很诡异。直觉告诉我，家里肯定进来人了，因为我确定早晨走的时候马桶圈是放着的，但是现在它被人立了起来。我一直是独居，更是没有开马桶圈的习惯。惊慌之余，我赶忙给闺蜜小美打了电话，小声说道：“小美，我家里好像有人进来过。”我颤颤巍巍地跟她说了一番我的推论。小雨，你是不是最近压力太大了？我现在就来找你。小美胆子比我大很多，她很仗义地准备来陪我。我也有想过报警，可总不能因为家里的马桶盖被立了起来就报警吧？警察也不会相信的，除非有证据证明家里真的进了变态。没过多久，小美来了，因为她的安慰，我也放松了很多。可能真的是我最近工作压力太大了。随后我便准备洗漱，
想着晚点跟小美一起追剧。当我走进卫生间后，我突然发现更诡异的事情，牙刷是湿的。我盯着牙刷紧皱眉头，这种东西都是早晨用完后就不会再动了吧？这是不是说明不久前有人动过它？可小美来到我家之后也没有进过卫生间，那会是谁？想到这里，我不禁打了个寒战，手里的牙刷也掉到了地上。小美听到动静走了过来，小雨，你怎么了？这家里肯定进了变态了。我红了眼眶，浑身发抖，看着小美，你说他会不会还没走？我轻声说着。小美被我此刻的模样吓得一激灵，轻声说道：小雨，那这样，我们先检查一下屋子里，如果真有人，我们一棍子打下去。我们开始在屋内地毯式搜索，地方不大，很快就搜索完了，结果一无所获。这样，我们先装好监控，如果真的录到了什么，那就有证据报警了。于是隔天，小美就帮我在家安装了监控设备，要是真拍到了，就更可怕了。小美下意识看向我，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。听到小美的话，我更是不敢多想了。检查完监控没问题，便赶忙去上班。晚上因为下班的晚，回家时天已经黑了。小美因为被男友求婚，抱歉地跟我说她今天来不了，于是我只能硬着头皮自己回家。打开家门，我进屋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查看房间内有没有被动过手脚，再接着便开始查看监控器的视频。看到从早上8点半安装好监控设备后，房间内就没进过人，所以我便开始一直的快进。当我要快进到自己下班前时，都没看到人，不由得开始怀疑是不是自己想的太多了。可就在这时，监控中有情况了，一个男人鬼鬼祟祟地走进我的家。进屋后，那男人就拿着我的东西开始一阵闻，之后还想翻看我的电脑。就是这时，我的开门声惊动了他，他匆忙地躲进了旁边的衣柜中。下一瞬间，房间内的灯亮了，我进屋了。看到这，我后背都被冷汗打湿了，有些惊恐地看向自己旁边的衣柜。没有意外的情况下，此刻那个变态就在里面蹲着。深夜，我浏览网页的时候，突然发现了一条奇怪的帖子。我杀人了，但是不知道怎么处理尸体，现在该怎么办？出于好奇，我点了进去。贴主是匿名发布的，紧接着看到了下面一群吃瓜网友的回复：你是不是电影看多了？贴主你真搞笑，你怕不是自己在做梦吧？显然大家把这个帖子当作玩笑，这其中也包括我，抱着陪他玩玩的心情给他回复了。先尽可能的把尸体切成小块，加油哦！随着我不懈的努力，终于让我找到了好的学习资料。爱学习的我准备潜心研究一番，那么这一夜注定无眠了。隔天下班比较早，在吃泡面的时候，我又好奇地点开了那个帖子，想看看下面还有没有更有趣的回复。谢谢你的回复，我买了电锯，在浴缸里把尸体切碎了，居然也不怎么出血，你可以继续帮我吗？这时候我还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只是以为这个人蛮搞笑的，所以就继续回复道：把碎块包装好，再分散丢掉就好了。然而隔天我就收到了一个这样的回复：今天早上把右腿扔了，完全没有被发现。其实这个时候我已经开始觉得不对劲，甚至有些害怕了，这不会是真的吧？可其他的吧友还是觉得是贴主的恶作剧，都在嘲讽的回复。这样的结果就是逼得贴主做了回应。看来你们都不相信我。今晚我把证据放在庆春公园的地下通道里，请确认。但是有没有人敢去验证就是后话了。庆春公园，这不就是我家旁边的那个公园吗？我有些好奇贴主所说的内容是真是假，刚好贴主所给的地址离家不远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当晚的凌晨3点，我便怀着忐忑的心情去了公园，来到了地下通道，一眼望去，通道里一个人都没有。在昏暗的灯光映衬下，果然在不远处发现了一个黑色包裹。我愣在原地，再也抑制不住内心的恐惧，脑子里浮现出包裹里血腥的一幕，可内心的好奇还是战胜了恐惧。我缓慢地拉开包裹的拉链，随着拉链一点点的撑开，映入眼帘的并不是血腥的尸块，而是一个摄像机。我心里的石头也终于放下，妈的，果然是被耍了。随后我便开始观察着摄像机，发现红灯闪烁，这明显是开机状态，镜头也是在对着我。就这样，在隔天，一篇标题为恐怖摄像机拍到的震惊瞬间视频火遍了各大网站。再点进去，你会看到提示：心脏不好的人谨慎观看。随后画面开始倒计时，接着男人就出现在了画面中。只不过就在他好奇的瞬间，身后突然出现一把刀子，扎进了男人的脖子，男人死了。然后画面一转，一个标题为我杀人了，内容是不知道怎么处理的帖子发到了网站上。当他发完问题，镜头缓缓上移，使得我们看清了这个发问题的人，他正是小雨，而要处理的尸体也正是藏在他衣柜里的变态。居然有人要悬赏1000万杀了我，我该怎么办？1小时前，刚下班的我突然接到了同事小美的电话，让我赶紧上网搜索下自己的名字，有人在网上恶搞我，于是我赶忙回家，
搜到了这么一篇悬赏贴，有人出1000万要在30日的0点之前杀掉我，甚至还把我的名字、田宇以及个人隐私曝光在网上。这难道是哪个无聊的人恶搞我吗？但不管怎样，现在的时间已经是晚上11点，我不由得心里生出一阵恶寒，拿出电话，赶忙打给了男友。可电话响了很久，一直无人接听。没办法，我又回拨了小美的电话，她也在尽力安慰着我，你别太在意，可能就是谁的恶作剧。虽然我迎合着，但心里总是觉得毛毛的，这万一有人当真了，那该怎么办？帖子上有我所有的信息，我抱怨着跟小美讲，我男友的电话一直打不通，短信也不回。听到这，小美还是仗义的说，等他20分钟，他这就来我家陪我。这时候时间已经是11点20，期间我并没有放弃给男友打电话，但是结果还是一样，没人接。在时间到了11点40分的时候，我突然听到楼下一阵摩托车的声音。出于好奇，我拉开窗帘往楼下看去，只见一个男人昂着头朝我这边看来。我被那诡异的眼神惊到，赶忙关掉了所有灯，无助地躲在桌子下面，感觉心脏都快跳出来。突然，手机响了起来，是小美，我就像抓到救命稻草一样，赶紧接起了电话。可没想到听到小美颤抖的声音：“小雨，我到你家楼下了，但是我看到你家阳台上有一个奇怪的人影，你快下来，我在楼下等你。”一瞬间，我感觉头皮发麻，也意识到家里肯定不能待了。我跌跌撞撞跑到了楼下，看到了在楼下等我的小美。来到她车上后，我才如释重负般松了一口气。阳台上真的有人影吗？是呀，还好你下来得快。下一瞬间，小美赶忙启动了车子，但顺着后视镜，我仿佛看到小美诡异的笑了。紧接着画面转到一个男人身上，男人叫高飞，是一个沉迷网游的宅男。晚上正准备倒垃圾的他，在垃圾桶上看到了一张奇怪的纸条，找到3个道具来救出公主。再看到上面还有地图提示，高飞想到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不如就玩一玩，好奇到底在耍什么花样。高飞顺着地图的指示来到了一个公交车站旁，在这里他发现了一个钱包，并且里面还有很多玛尼，心想着这下赚了。不过当他拿下钱包后，公交站牌上又发现了一个纸条，恭喜玩家获得了金币，并且继续附带了一个新地图。来到了下一个地址，高飞在公园的椅子上找到了一枚金戒指，纸条上的内容是恭喜玩家获得了魔法戒指。就这样，玩上瘾的高飞又找到了一把勇者之剑，其实就是一根撬棍，但这次地图上居然出现了公主的位置。既然都玩到这里了，那高飞自然不会放弃。顺着地图，他来到了公园的地下通道，在这里他看到了一个蓝色的袋子，公主就在这里吗？于是高飞右手拿着撬棍打开了袋子，但下一瞬间，高飞被眼前的景象吓傻了，眼前正是一具女人的尸体。几乎是同时，在通道的另一头走来一个女人，还没等高飞解释，女人大喊杀人了，慌忙的逃跑并拨下了报警电话。高飞看着女人的背影，习惯性的摸了一下自己的脸，可结果发现手上都是血，显然是撬棍上的血。想到这里，高飞拿出了钱包，看到里面的证件正是开头和同事走的田宇。故事到此结束。如果你半夜听见门外传来女人的求救声，随后竟戛然而止，你会不会打开门看看？这并不是电影情节，这是发生在我身上永生难忘的经历。我就是所谓独居并且安全意识特别高的人。以前住在楼层比较低的房子，我不在家的时候窗户都不开，晚上睡觉更是要关上窗户拉上窗帘，属于那种不允许有一丁点不安全概率的存在。可后来公司搬到了郊区，我便新租了一套房子，房子是1梯2户的老小区，旁边邻居也属于常年无人居住的状态。原本一切都很平常，但某天夜里一声尖叫彻底打破了这份宁静。大概夜里凌晨3点钟，刚入睡的我被一声刺耳声惊醒了，一个非常清晰的女人声音喊着救命啊，杀人了。那声音就来自于楼道，似乎就在我门口。然而更可怕的是，伴随着女人的求救声，砰砰砰，家里门竟被敲响。我面对突如其来发生的一切已经彻底懵了，大脑也在迅速思考到底发生了什么。然而门外女人的求救声却越来越小，然后突然就没声了。我隐约觉得不对劲，因为按理要是一般的夫妻吵架，至少还有吵架的声音，起码得来回掰扯几个回合吧，这怎么喊完救命就没声了呢？突然我瞬间清醒，心里想着妈呀，不会是出事了吧？正在这个时候，门外一个小女孩的哭泣声传了过来。小女孩哭得非常伤心，声音中夹杂着恐惧跟绝望。听着女孩的哭声，我在脑海中甚至脑补了刚刚发生的事情。一个嗜酒如命的男人酒后再次家暴了女人，甚至还动手打了女儿。母亲见此情景还了手，没想到招致更疯狂的殴打。最后这位母亲当着女儿的面停止了呼吸。想到这儿，我真的很怕。
但同时这也唤起了我心中的母性光辉。于是我蹑手蹑脚来到房门前，因为这是老式防盗门，没有猫眼，我就打算从门缝轻轻地打开门看一下。然而当我的手刚放在门把手上，还没拧动的时候，突然听到门外有人走路的声音，那鞋子拖在楼道的水泥地上，发出呲呲的声音。此时我一下子冷静了下来，因为我发现自己并不安全，这个老式防盗门很脆弱，如果坏人真的发起疯来，撞开这门真不是难事儿。想到这儿，我第一时间光着脚去厨房拿了一把菜刀防身，心想一旦这个人破门而入，自己也能稍微招架一下。此刻虽有刀在手，但我还是无比紧张，回想着刚才女人的求救声，心中觉得非常不安。于是我躲进卫生间打了110，人在极度害怕的时候真的发不出声音来。我颤抖着断断续续小声告诉警察自己在哪个小区哪栋楼哪一户，让他们快来。随后就把手机调成了静音。1分钟后，一个私人手机号码打来了电话，对方称是我所在辖区的民警，确认位置信息，并询问我能否确认屋外人员有没有携带刀具之类的。我只能说自己确定不了。警察说好，别怕，他们马上到。然而就在这个时候，我似乎听到了有人在开我家门的声音。真的，我这辈子都没这么恐惧过。躲在卫生间的我又给那位警察发了个短信，他在开我的门，快来！我手中握紧菜刀，大气不敢喘。就这样等待了无比漫长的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门外响起了严厉的叫喊声跟搏斗的声音。又过了会儿，响起了敲门声，同时门外有人喊着：“你好，我是警察，已经没事儿了，你开门吧，人已经被我们带下楼了。”听到这个声音，我瞬间放心了下来，激动着打开了门。只见门外站着一个高个的警察。随后我迫切地问：“那个女人跟小孩呢？”警察一脸茫然：“什么女人小孩？刚刚楼道里就只有一个男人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个音箱。”看到这个音箱，我愣在原地，半天说不出话来。回想自己的经历，我只觉得是死里逃生。如果我真的动了恻隐之心，打开了门，那后果真的不好说。后来我便果断地搬了家。如果你发现一直有人盯着你家窗户，你会怎么应对？早上我拉开窗帘，突然发现楼下有个奇怪的男人，透过他木讷的眼神，我很快觉察到他在望着我。他想干嘛？这种被窥视的感觉真的让我反感。我怒视着他，好在他最后识趣的离开了。我没再多想，谨慎地锁好门去公司上班。一到公司，小美就跑过来告诉我昨晚发生的大事。听说咱小区昨天晚上有个女孩被害了，凶手提前躲在衣柜里面，等主人晚上回来后侵犯并杀了她。咱们小区代入感太强，我已经开始害怕了。凶手会不会是早上那个奇怪的男人？我是不是被盯上了？果然在晚上回家时，透过身后的人影，隐约觉得身后有人在跟着我。想起早上小美的话，瞬间汗毛竖起，我不敢回头，只能加快脚步跑到家，迅速反锁好房门。喘了好一会儿，我想着上网转移一下注意力，随后看到网页中一则信息，最新的实景地图已经上线，并且街道的拍摄工作已经完成。出于好奇，我也赶忙输入了自家的地址。在搜索完成后，屏幕中出现了家附近的场景，我顺着街道找到了自己的家。突然出现的画面让我不寒而栗，有个人正在望着我家。在把照片放大后，我发现那个人就是早上看到的男人。惊恐之下，我又拉开了窗帘，透过窗帘的缝隙朝窗外看去，果然那个奇怪男人还在窗外看着我，我身体也控制不住地抖起来。随后这个男人好像知道自己被发现了一般，堂而皇之地迅速走进楼梯，我甚至能清晰地听到他快速上楼的声音。就在这时，门铃响了，我顺着猫眼向外望去，男人面无表情地停在门外，他到底要干什么？连续急促的门铃声之后，可能是见我长时间没回应，于是更干脆敲腿了。我的心脏也在他一阵阵敲门声中提到了嗓子眼，双腿也不听使唤一样瘫倒在地。突然门外的男人说话了：“你在吗？能开门吗？从前天开始，我注意到你家有点奇怪，你开下门，我来帮你看看。”听到这，我慌忙去抽屉里拿出了水果刀。我并不想具体听他讲什么，心里确信这个男人有问题，于是我冲着门外喊道：“我报警了！”警察很快来。我不管你是谁，你赶紧走。果然，外面瞬间安静了很多。来不及多想，我赶忙开始打电话报警，并一边看着电脑里的照片，一边把那个男人的相貌特征告诉警察。就在这时，我忽然发现照片中男人所看的方向就是我家的阳台窗户，但是那里好像有个人，从体貌特征看那不是我。难道说家里已经进来了人吗？我惊恐的不敢言语。下一瞬间，听到身后的柜门慢慢被打开，我意识到不对，起身刚想往门口跑，一个粗犷的手臂锁住了我的喉，同时我嘴上被用一块奇怪味道的手帕遮住。他拖着我往房间里面走，我尽全身的力气想挣开他的手臂，但丝毫没有用。到了卧室，我被重重地甩在了床上，他面色狰狞，充满猥琐。在我失去意识的前一刻，
我仿佛听到房门被撞开的声音，再次醒来，我发现我躺在医院内，身旁的警察给我描述了经过。由于近期入室案件频发，市里的刑警早就对我们小区进行布控，而那个所谓在楼下偷窥和跟踪我的男人，其实就是警察。由于不确定我屋内嫌疑人的身份，所以才对我暗中监视保护。在我受迫害的前一刻，如同天神般救了我一命。多日的压力和紧张，终于在这一刻爆发出来，不争气地哭了起来。等我情绪平复些后，拿起手机开始看视频。这件事很快被报道了出来。下面有个评论：独居是女孩们的权利，而不是伤害她们的理由。我反手就点了个赞。我和闺蜜有个暗号，在遭遇危险的时候，会发一些奇怪的信息向对方求救。当时闺蜜还打趣道：要是哪天我给你发奇怪的信息，你可一定要救我呀。当时我并没有在意，但没想到暗号很快就用上了。这天凌晨2点，我被手机消息声吵醒，拿起床边的手机，原来是闺蜜小美发来的消息。她说要出差1个月，让我有空去她家喂一下猫，还有冰箱的芒果汁要过期了。看完我忽然意识到了什么，顿时睡意全无，惊出一身冷汗。我和小美认识10几年，她是我最好的闺蜜，没有人比我更了解她。首先，她是自由职业，根本不可能有出差之说。其次，她不但不养猫，甚至她会对芒果过敏。我心慌意乱，下意识地想拨打她的电话，可很快反应过来，她尝试用这些反常的话来暗示我，而不是直接告诉我发生了什么。那很有可能是歹徒此刻就在她身边，能注视她的一举一动。我想打开灯，可外面好像停电了，一片漆黑中，总感觉有无数双眼睛在暗处窥视着我。我紧张的心都要跳出来了。冷静下来后，我先给许江打了电话，随后报了警。许江是我的男友，他很聪明，人也很高大，不管接下来要干嘛，有他在身边，我总会感觉安心一点。见到许江，我立刻扑上去抱住了他，很没形象的大哭起来。大约过了5分钟，警察也到了。经过简单交涉，我们去往了小美家里。刚到门口，便闻到一股血腥味，我不禁打个寒战，不祥的预感油然而生。我呼吸变得急促起来，伸手去包里拿钥匙。人越紧张，越是什么事情都做不好。平时放在包里的钥匙，今天怎么也找不到，似乎看出了我的恐惧。许江从背后轻轻抱住我，不怕，我在呢。我深吸几口气，勉强保持冷静，终于找到了钥匙，打开门。小美家里没有开灯，空气里刺鼻的血腥味让我难以喘息。我紧紧地盯着那扇房门，心里没由来的恐慌。警察率先进去，摸索着打开客厅的灯。我惊魂未定地看着客厅中央，这一幕让我永生难忘。小美死了，在自己家的客厅，她的脸被划烂，身体也被捅了很多刀，血流的到处都是。我吓得尖叫出声，眼泪根本止不住，都怪我来晚了，要是早点来该多好。警察在不远处说道，凶手极其残忍，你要是早来只会多一具尸体。警察很快拉起警戒线，调取监控的警员也无功而返，周围的摄像头都被破坏了。我靠着墙呆站在门口，心里一阵茫然。最好的闺蜜惨死家中，我却什么都做不了。不对，我们之前会一起玩推理类的游戏，她既然会提前给我发暗号，那么一定藏了些信息在家里。我起身走向她的卧室，里面的陈设非常简洁，而且很干净，但有个地方却很突出，书架是乱的。我走过去翻了翻，发现这一堆东西放在一起，最里面有一本书，就好像这一堆杂七杂八的东西是为了掩藏这本书。我打开看了下，有一页被折了起来，上面还有一句话画了线：小心男人。有些人很擅长伪装，伪装谁？他能认识的男生是一些同事，但是我了解他，她是个妥妥的宅女，平常团建什么的根本不会参加，大部分时间都是和我在一起的。男人，不会是许江吧？不可能，许江不会是这样的人。许江那么温柔，不可能做出这种事儿，一定是我想多了。我放下了书，出了卧室，看到了许江在等我。他担心我的精神状态，就带我去了他家。这不是我第一次来他家，上次还是我们3个在一起喝酒，现在却只有我和他了。他去厨房帮我倒水，我在沙发上根本坐不住，一停下来就会看到小美惨死的模样。我起身逛了逛，来到卧室里面，没想到他卧室装修的这么暗，隐约觉得有些阴森。突然卧室的书架吸引了我的注意，那上面有一整排的恐怖故事。明明他跟我在一起，连恐怖片都不看。我拿起一本犯罪心理书，翻了翻，发现这本书里面有很多笔记，好像是一些分析杀人手法的细节。我抬起头，突然发现这本书原来放的位置里面还有个隔板，这个木板和整个书柜的颜色不一样。我推上去后，在里面发现了个笔记本，第1页就有一个人物关系图，中间的女生是一个网红，我记得被报道出来时就是死亡的很蹊跷。接着几页都是一些类似的关系图，我翻着翻着，突然我的照片出现了。这一页和别的不同的是，离我最近的女生小美被划了个大叉，还有句用红笔写着的话，看了不该看的，不能留。我不敢相信这是真的，突然想起小美藏的消息，小心男人。难道小美不小心发现了他的计划，然后就被灭口了？
我顿感脊背发凉，颤抖着拿出手机报了警。刚一挂，许江就端着蜂蜜水进来了。他看着我手上的笔记，你都看到了，那么你也不能留了。他猛地把手上的杯子捏碎，砰的一声，我吓得瑟瑟发抖。看着他扭曲的面孔，拿着玻璃片向我走来，他的眼里已没有往日的温柔，现在就像个野兽，眼中充满血丝。我害怕地求着他，别杀我，我是你女朋友啊！哈，求我！你们这些女人就只想着钱，为了钱什么都做，你们没有一个人瞧得起我，我要把你们女人杀了，都杀了！我没想到他已经疯到了这种程度，他直接抓起我的头发往墙上砸，剧烈的疼痛在脑部扩散，还没来得及站稳，他又拿起玻璃片划伤我的脸，一股血腥味蔓延开，恐惧感让我想起了小美死亡的样子。不行，我必须要拖延时间，我已经报警了，虽然头真的很晕，但是我得拖住他。我冲他喊着，你个疯子，你就是心理扭曲，你毁了多少个家庭。突然他甩了个巴掌给我，啪的一声让我呆住了，他捏起我的下巴，从高处蔑视我，那又怎样？你们这些人的脸我看着就恶心。就在我视线都模糊了的时候，突然外面的门被踢开，警察来了。他们很快制服了许江，我靠在墙上，久久回不过来神。转眼过了好几天，我带着伤，拿着花去了小美的墓地，看着她的墓碑，心疼与不舍涌上心头，冰冷的泪不自觉流下，哽咽着，对不起，是我看错人害了你，坏人已经被抓住了，正义虽迟但到。如果你被困在自己家的卫生间里，没有窗户，没带手机，你会如何脱困呢？这是发生在我身上的一个真实的故事。我是个怀揣梦想的北漂青年，为了房租便宜，不得已搬到设施破旧的小区。可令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将会变成困住自己的枷锁。这天凌晨，随着剧里的强哥下线，追了多日的电视剧也终于完结。我把小狗放在一旁，走进卫生间里洗澡。按照以往的惯例，我都会为了人身安全把门反锁，可这个保护措施竟让我差点丧命。这个厕所是个暗厕，空间狭小，也没有朝外的窗户，导致空气十分稀薄。我快速洗完后便打算出去透透气，可当我转动卫生门锁时，意外发生了。平常很顺利就可以打开的门，今天却纹丝不动。我傻眼了，门锁不会这个时候坏掉吧？里面的空气本就流通不畅。我再次尝试转动门把手试图打开，难不成是锁芯卡住了？我赶忙拿起卫生间的镊子，用尖头的部分深入锁孔里拨弄，可一点效果都没有。我实在受不了，这样下去不被饿死也得被憋死。我拿起花洒就使劲往门上砸，一下两下，丝毫不见起任何作用。奇怪，平时咋不见这个门这么结实？突然，门上的一块玻璃碎片滑落，我仿佛看到了生机。我察觉到门外似乎有人，我便大声呼救，可没人应答。事已至此，我必须要采取措施。我小心翼翼地把手伸出去，摸到了门锁上插着的钥匙，用力转动，这下锁芯彻底断掉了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我陷入到了绝望中。我平时没有洗澡时带手机的习惯，所以无法报警寻求帮助。我透过玻璃看向钟表，现在已经凌晨3点了。我只好先保存体力，待到白天再准备自救。不一会儿，我便背靠角落睡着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我被事先预定好的闹钟吵醒，我开始大声呼救：“请问有人吗？能来帮帮我吗？”喊了好一会儿，我觉得喉咙有些嘶哑。而这时门外也终于有了一些动静，一户独居的中年大姐隐约听到了叫声，在门外叫道：“大早晨的干什么呢？”这个人平时脾气有点怪，不太好打交道，虽然不愿意和他接触，但毕竟他是我脱困的唯一希望。我耐心解释道：“您好，我被锁在厕所里出不去了，家里又没有别人，麻烦帮我报警好吗？”可是他却非常警惕地问道：“你一个人在家洗澡，为什么锁门？是不是在干什么违法的勾当？”我连忙解释说是自己的习惯。当解释我手机在外面拿不到的时候，大姐却怀疑地问道：“你为什么洗澡不带手机？”我一时间不知怎么回答这个问题，只好继续苦苦哀求，希望她能帮帮忙。我用尽了最后的力气呼喊着，可没想到门外只传来一句话：“你说你被困了一夜，声音怎么还这么大？我看你精神很好的样子，你别随便开玩笑。”说完就再也没声音了。大姐最终还是没有选择救我，而在那之后，无论我怎样呼救，我家附近也再没来过人。我现在又渴又饿，心里仅存的那一丁点希望也早已消失殆尽。我害怕地蜷缩在冰冷的地上，眼泪也不自觉地流，不知不觉中再次睡了过去。这时，手机备忘录响起，并把我吵醒，通知今天下午会有个快递。我顿时欣喜若狂，整整一个下午，我都趴在卫生间的门上，仔细听楼道里的电梯声，一有声音我就会大声地呼救，直到我嗓子喊哑，瘫坐在地上。快递也迟迟没到，想必是快递小哥打不通电话，就直接放柜子里了。扑面而来的绝望和疲惫感瞬间打透了我。我已经1天没有进食了，纯靠喝自来水才有一点力气。而我用着这仅存的力气，拿着花洒不断敲击着水管，不知道敲了多久。
伴随着绝望，头也感觉昏昏的。我家的小狗突然开始不停的嚎叫，好像是觉察到我有危险一样，爪子也在不断的挠着卫生间的门。可现在的我连睁眼的力气都没有了，眼前一黑。再次醒来，我已经在医院的病床上了。警察叔叔跟我描述了经过，因为我家小狗焦躁不安的嚎叫，引起了楼上邻居的注意。他来到我家敲了敲房门，很快意识到了不对，便直接打电话报了警。终于，历经30个小时，警察破门而入，在卫生间里晕倒的我成功获救。回到家后，我一边喂着小狗，一边回想那噩梦般的遭遇，不禁流下了眼泪。我一度以为自己要死了，拿起了还在充电的手机，本以为失联1天多，会有很多人在找我，可根本没有任何消息，就连约好去逛街的朋友也没有给我发信息，只是打了一个电话，看到没人接就没再问了。时间一天天流逝，一天晚上，我收到了一个快递，打开后里面空无一物，只有张纸条，我正在看着你，这不禁让我细思极恐，立刻报警便马上搬了家。我再也不敢随便发朋友圈了。这天凌晨3点，玩游戏玩过头的我发了条朋友圈，好想吃小龙虾呀。然后我便扔下手机准备入睡，半梦半醒间，我听到了敲门声，有人在门口喊着：“有人在吗？麻烦您拿一下餐。”可我并没有下单。正当我要打开外卖软件查看时，门外的声音再次响起：“拿一下外卖。”透过漆黑的客厅，我死死盯着那扇门，一动不动，感觉门外的人下一秒就会破门而入。外面不一会儿传来脚步声，他应该是走了。我顿时感到一阵后怕。当我第2天上班时，问了闺蜜，闺蜜说昨晚没看到我发朋友圈。我看了看，没错，朋友圈确实没发出去。那外卖怎么会送到我家？不会有人正在暗处监视着我吧？夜晚，我害怕到失眠了。这回的敲门声极其富有规律，不快不慢，每次3下。我打开手机，又是凌晨3点，我瞪大双眼，敲门声再次响起：“您的外卖取一下。”我蹑手蹑脚走到门口，屏住呼吸，从猫眼往外望，的确是外卖小哥。他见屋里可能没人，便开始打电话。手机突然的震动，吓得我没拿住，掉在地上。您要是在家就把门开一下吧，我这边还有单呢。外卖小哥听到了声音，再次叩门。你放门口吧，我一会儿拿。我趴在猫眼监视着外卖员的一举一动，直到他乘坐电梯离开。我最终还是没敢拿外卖。天亮过后，我正想打算报警，刚要打电话，手机里收到了一条消息：“你怎么不拿外卖呢？”这人是谁？我不记得跟他有过好友。我刚想问他是谁，他紧接着问我：“你不是想吃小龙虾吗？我点了外卖给你，为什么不接？”然后附带张我家门口的照片。我心脏狂跳，太阳穴突突跳动。你是谁？我冷静下来想想，我要先找到他的身份。趁他回我消息期间，我快速翻阅他的个人信息，可并没有搜到有用的内容。聊天界面一直显示对方正在输入。我率先打断他：“不用回了，我会马上把你删掉。如果你再骚扰我，我会报警。”说完之后，我就把他删了。这下他彻底消失在我的通讯录中，这里太危险，我必须要马上搬走。我给房东大姐打电话，并说清自己的遭遇和顾虑。大姐也不想在自己的房子里惹出事端，有些为难地说道：“房子可以提前退租，但押金要扣掉1半。”我爽快地同意了大姐的要求。和自己的生命相比，1半房租又算得了什么？我带着行李打算去闺蜜家先住一段时间，直到找到房子。闺蜜想要我长期住下，但她快结婚了，耽误人家太长时间也不好。很快我便找到了新的房子，约好一起搬家的朋友被老板临时叫走，我便自己回到原来的房子收拾些剩余的东西。我在电梯碰见了邻居大姐，这大姐对人蛮热情的。好几天没看到你了，还以为你搬走了呢。我浅浅笑着，我是要搬走了。大姐你怎么知道？搬到你男朋友家去呀？我满脸疑虑，男朋友？我单身啊。是吗？那天我明明看见一个男人开门进你家了。大姐也疑惑。听到这里，我心跳都冷不丁的漏了半拍，声音发抖的问：“他进去了吗？”大姐压低声音回答我：“没有。”我问她是不是新来的，她就马上离开了。听完过后，我完全不敢回房间。大姐，您能陪我回趟家吗？大姐点头答应。我打开房门后仔细查看四周，发现家里并没有被翻动过的痕迹，便送走大姐。我迅速把东西打包好，然后打给搬家公司。我现在必须马上离开这里。这种紧张感直到我坐上副驾驶时才消失，这下应该就能彻底摆脱危险了。晚上到了新住所后，刚跟搬家师傅把东西放在门口，我心里一凉。新房的钥匙刚刚在我收拾东西时被我落在了茶几上。师傅擦了下额头上的汗：“小姑娘，你先回去取钥匙，我把其他东西搬上去等你。”回去的时候，我在脑海里演绎了无数遍进门到拿钥匙的过程。我硬着头皮走到了门口，身体也开始不受控制的起鸡皮疙瘩。我深呼一口气，准备打开门锁。屋内没开灯，已经搬空的客厅显得更加漆黑可怕。我右手触摸到了墙上的开关，灯亮了。
我看到了躺在茶几上的钥匙，手刚抓到钥匙，听到身后传来门被关上的声音，我被吓得浑身一哆嗦，想着是不是风吹的，扭过头看向门口，只见一个男人向我走来。我等你很久了。此刻我的脑子和腿好像分了家，脚也像被钉在了地上，眼睁睁看着这个男人一步步逼近了我。我想呼救，嘴巴张开却失了声。我尽量保持冷静，哆哆嗦嗦的在背后拿起手机准备报警，却被这个男人发现。想报警是吗？仔细听他的声音后，我发现这个声音竟然跟第一次送外卖的人一模一样。男人攥紧我的手腕，疼痛让我变得清醒。他突然一巴掌扇在我的脸上，我开始挣扎，用另一只手去抓男人的脸。我用力去踢向他的要害处，他被我彻底惹怒，一拳捶在了我的肚子上，口腔中涌出一股血腥味。我瘫软在地，他不知道从哪里掏出一节麻绳，把我手脚绑住。我问他是谁，他默不作声，将一块胶带粘在我的嘴上。男人拽起我的头发往卫生间走，头皮传来的刺痛感让我想要大声尖叫，可嘴被堵住，只能发出呜呜的声音。我的手机在地板上一直震动，可能是搬家公司正在催我。男人听见震动的声音变得异常恼怒，抓起手机就摔在地上。现在我最后的希望也破灭了。男人手里拿着一把锤子向我走来，我条件反射般闭上双眼。我根本不认识这个男人，无仇无怨，为何这么针对我？他突然大笑，你不是很想死吗？那我就成全你。我皱眉，睁开双眼怒瞪他。这个男人怕不是脑子有病，想复仇找错人了吧？嘴上被胶带粘上的我无法辩解，但这个变态好像还困在自己的世界里。他是个疯子，我要冷静，否则保不准他会做出什么事来。男人继续自言自语，你不是发朋友圈想要死吗？我这不正好遂你的愿了？什么？就因为我在朋友圈里说烦死了，这人就当真以为我想死？我更加确定他就是个疯子。你挑个死法吧，是用锤子砸开你的脑袋，还是用利刃割开你的颈动脉？我感觉到我可能逃不掉这个变态的控制，我便打算拖延时间，赌那个师傅会发现异常来救我。他看我一直发着呜呜的声音，见状扯开我嘴上的胶带。你就是个疯子，根本不去在意别人的感受，你以为是在帮别人解脱，但你错了，你只不过是给你犯的错误想找个理由罢了。我恶狠狠盯着那个男人，他被我彻底激怒了。不要怕，我是来帮你解脱的。他抄起锤子要向我砸过来，房门被警察踢开，一把抓住他拿锤子的那只手，瞬间就地制服。原来搬家师傅刚才打电话过来，被那个男人砸手机时误触接通了，听见手机里传出打斗声，便直接报警了。后来警察找我做笔录，我才知道这个变态一直长期潜伏在我的家里，对我的生活习惯了如指掌，甚至也会偷看我手机里的内容，好像猫抓老鼠一样戏耍着我。因为这次我长久离家，满足不了他的欲望了，才对我动了杀心。经历过这一遭事情，让我有种劫后余生的感觉，我变得更热爱生活了。早上我在门口看到了我家猫的尸体，旁边的单子上写着您的外卖到了，请记得给好评哦，是小咪。我尖叫一声，腿吓得发软，直接蹲在地上，捂住嘴巴，简直不敢相信这个事实，后背瞬间冒出了一层冷汗。明明昨晚睡前他还睡在我的枕边，一时间难过和恐惧包裹了我全身。我下意识反身，迅速关门并立马反锁，后背紧紧贴着门，并拨打报警电话。警察敲门的时候，我正蹲在门旁边，抱着腿抖个没完，大脑一片空白。昨晚12点半，刚刚吃过安眠药的我接到了外卖的电话，那人态度急切，说是在楼下等了我快10分钟了，一直忙线，您快点下来取外卖行吗？我这还有好几个单子呢，要不您告诉我几楼，我送上去也行。我愣了一下，是不是搞错了？我没点外卖。交涉了大约3分钟后，对方骂骂咧咧地挂断了。当时我误以为是店家搞错了地址，毕竟这样的事情之前也发生过，这件事我便没有放在心上。再加上安眠药的作用，不一会儿就失去意识了。直到今早打开门，小咪的尸体就那么直挺挺地放在门口。我抽搐着讲完了所有的事情，警察点头并在纸上记录着。检查过后，门锁没有被撬动的痕迹，难道那个人有我家的钥匙？突然我想到了什么，急切地告诉孙警官，我家猫有时自己会开门的。说完，我看向不远处僵硬的小咪，眼泪啪嗒啪嗒地往下掉。昨天我好像忘记反锁了。警察拿过我的手机查看了一番，可他接下来的一句话让我全身起了一层鸡皮疙瘩。在你删掉的订单里，我们找到了你昨晚下单的外卖记录。不可能！我惊讶地捂住嘴巴，尖锐的声音在客厅回荡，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我没有点外卖，也没有戏耍外卖员。警察先生，相信我，请你相信我。说到最后，我只剩下了呜咽。一旁的女警官轻轻地为我顺着后背，你放心，我们会调查清楚的。小猫的尸体我们需要带回去，你有亲戚朋友吗？安全起见，这几天就先不要住在家里了。送走警察后，我在家门口蹲了很久。在这座陌生的城市，我没有什么亲戚，只有男朋友刘泽。想到警察离开前说的话，
我下意识地裹紧了双臂，不排除有人进入你家的可能。最近好几个事件与独居女性有关，在他们家门口都会有这么一个三角形标志。巨大的恐惧过后，我逐渐冷静了下来，开始复盘最近发生的事情。标志是什么时候出现的？现在想来得有半个月了，并不是我木讷安全意识弱，这是个老小区，墙面上总有些调皮的小孩画的东西，因此这件事就被我忽略了。想到这里，我拨通了男友刘泽的电话，将这些事大体说了一遍后，等他来的过程中，同一栋楼的几个邻居听说之后找来了，对门的王婶和楼上的李哥，他们一边安慰我，一边陪我等刘泽的到来。几个人叽叽喳喳的要找物业，要求在小区里安监控才可以。看见刘泽的一瞬间，我抱住他大声的哭了一通，发泄了所有的恐惧。在他的提议下，我带着东西去了他家。刘泽住的地方距离我家不过10分钟的路程，他租了个公寓，并不是很大。正在我将牙刷往洗手台摆的时候，接到了警察的电话。李女士，我们查到昨晚你的账号确实点了一份外卖，但是账号 IP 不在你家，而是在留取家苑。那个外卖员有人证，您家猫咪死亡的事情跟他无关。留取家苑是刘泽的小区。看着他在厨房哼着歌兴奋炒菜的身影，我深吸一口气，颤抖着拿起了他的手机，刚准备打开外卖软件。瑶瑶在干嘛呢？快过来帮我打个鸡蛋。我赶紧将手机揣兜里，来了。猜猜我要给你做什么好吃的？给你做一份不一样的西红柿炒鸡蛋，那我很期待哦。一时间不知道该觉得开心还是害怕。进洗手间掏出手机，外卖软件上登录的正是我的账号。就因为我一直拒绝跟他同居，竟然搞了这么一出。1周前我俩出去吃饭，我去厕所的间隙将包给了他，出来的时候他人就不见了，过了很久才跑回来，借口说是去接老板电话，肯定是那个时候去配了钥匙。想到电视剧里那种病态男友，鸡皮疙瘩瞬间爬满了我的全身。佯装淡定走到厨房门口，我借口下楼买东西，行李都没拿就打上车回了家。到家后给他发了分手的短信，拉黑了他所有的联系方式，订了隔天一早回老家的车票。过了大约15分钟，他狂拍我的门，求我给他一个解释的机会。我在业主群发了个消息，可以麻烦各位邻居帮我出去说一声，我家里没有人，并再次拨打了报警电话。过了2分钟，楼上的李哥回了个 OK 的表情，之后邻居们都轮番的安慰着我，对门的王婶更是一条60秒的语音甩了出来，大体意思就是他要是敢一直来骚扰我，邻居们就把他打出去。我透过猫眼看到几个邻居跟刘泽在外面吵了起来。就在刘泽要动手的时候，孙警官到了。刘泽意味深长地看了眼我家的方向，吓得我闪到了一边，甚至害怕他通过猫眼就能看到我。本以为就这样摆脱了这个变态，谁知道半夜我再次接到了一个电话，接起来竟然是刘泽的声音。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怎么总是一句话不说就走？昨晚也是这样。没等他说完，我便破口大骂：刘泽，你这个死变态，是你害死了小咪，我们分手了。接着将手机关机。当晚我睡得并不踏实，天刚泛亮光，我便起床。打开房门的一瞬间，我的尖叫声划破了长空。刘泽满身是血的坐在我的门口，地上是一张外卖单，您的外卖到了，请记得给好评哦。再次看到这张外卖单，我便直接晕了过去。哼，李瑶瑶胆子还是这么小。女人对着镜子又嘴角缓缓上扬。别出去，楼道里有杀人狂。501业主突然在群里发了条消息，群里一下炸了锅，而我也确实听到楼道内传来一阵嘈杂的声音。不是你大晚上的这么吓人好吗？撤回吧。业主群里不要说这种话。其他人纷纷在群里数落着501的业主，而501业主在发完那条有杀人狂的消息后，再没有多说一句。在这期间，楼道里的动静也消停了下来，众人再次抱怨了几句，完全没当回事儿。本以为事情就这样结束了，我又躺下准备继续睡觉，可没一会儿，外头再次响起很激烈的声音，动静很大，还伴随着一阵尖叫，这正是从我楼上传来的。我有些不爽的打字，怎么又吵起来了？楼上403干嘛呢？403是对夫妻，平时就吵得厉害，我正好住在他们家楼下，找了他们几次，甚至报过警，他们才消停一点。可没想到现在又开始了，能不能消停点？大半夜的要死人啊！404我见过一次，5大3粗，常年就是黑背心带个大金链子，经常在群里开黄腔，人品差素质还低。他似乎也被吵得受不了，一时脾气上来，妈的，没完了是吧？你给我等着，我住你隔壁，我这就过去。对，大哥，你去教训一下他，大晚上的吵什么呢？但402却赶紧劝说，千万别冲动，他可能没看手机，你好好跟他沟通一下，抽他2嘴巴子，他就长记性了。404说完这话，快被大家忘记的501再次开口了：别出去，别出去，楼道里有杀人狂，他会杀了你的。
501在群里疯狂的挨404业主，我们这儿是回迁房，一共也没住几户人家，但隔音巨差，楼道里有点什么动静，隔着楼层都能听得一清二楚。在501再一次发出警告后，群里有不少人都出来埋怨他，你能不能适可而止，一直说好玩吗？群主把他踢出去吧。隔了一会儿，501发了个表情，不信算了。说真的，我莫名觉得501不像是开玩笑，他平时是个少言寡语的人，我见过他几次，40来岁，总是戴着一副眼镜，看着很正经一人，这样的人应该不会无缘无故的开这种耸人的玩笑吧？可要说他是认真的，我又觉得有点匪夷所思。杀人狂，太荒谬了吧？跟我一样感觉不对劲的还有302的小杨姐，404大哥，要不你先别出去了，听听501怎么说。404没有说话。大哥，你还在吗？我感觉不太对，在群里拍了拍404，还是没有回应。手机嗡的响了一声，低头一看，是小杨姐私聊了我。小爱，我觉着不对，你刚听到了吧？之前我跟小杨姐一起薅过团购的羊毛，互相比较熟络，平时没事也会聊两句。听到什么？楼上的声音吗？对，刚404出去了，很用力地摔上了门，可怎么没后续了？他的话一下子提醒了我，的确，我刚刚明明听到楼上砰的一声，应该是404摔门而出，很快就归于平静了，再没有任何的声音传来。小杨姐继续发来消息，404那个大哥就住403隔壁，他要找403麻烦，几步就走到门口了，可他连403的门都没敲，就没动静了。我皱了皱眉，我们这儿隔音这么差，要是404敲门的话，我肯定能听到，是不是403的门本来就开着，所以404没敲门？那也应该有说话的声音吧？我们这栋楼上咳嗽一声，我都能听得一清二楚。404去找403理论，怎么会没有声音？在我印象里，404是个盲流，而且从群里的消息来看，他忍403也不是1天2天了。可我不愿过多往坏处想，试图找个理由，是不是他觉得不太合适，也不想发生争执，冷静了一下又回去了。也有可能是看到了501说外面有什么杀人狂，所以打消念头了。就算这样，那404半路折回去，也得有开门的声音吧？小杨姐的话让我再次拧起眉头。是啊，应该有开门声音的，不然怎么进屋？不能真有杀人狂吧？404刚出门就被杀了，我一时不知该怎么回他。小杨姐突然激动起来，或者403就是杀人狂，404刚走到403门口就被他一刀捅死了，也有可能是杀人狂先杀了403，藏在他的家里，404正好找上门，没这么恐怖吧？要不先报警，要不我让我老公出去看看。我俩几乎同时发出一条消息，刚要劝小杨姐不要冲动，可没想到后面发生的事情让我一下子心凉到了冰点。别出去，楼道里有杀人狂，他会杀了你的。501在群里疯狂挨404业主，紧接着楼上砰的一声，应该是404摔门而出了，但已经过了好一会儿了，依然没有听到任何动静。群里有不少人都在问他什么情况。404你还在吗？说句话呀，别吓我，不是真有杀人狂吧？402你能不能过去看看？你怎么不去？你离403近啊，去看看怎么了？那么多离得近的，401还离得近呢，你怎么不让他去？再说了，楼上楼下有多远？你上来看不也行吗？我真无语，你一个大男人不出去看，让我一个小姑娘去，眼看要吵起来，301突然站了出来，别纠结这个了，你们谁有404电话，给他打一个。群里沉默了半晌，我有，我打一个吧。所有人都静静地等着503打电话，可下一刻，一阵悠扬干涩的电话铃声竟在我这一层响起，而且就在我的门外。我怎么听到楼道外面有手机响呢？你们听到了吗？302、303，我紧张地看着门口的方向，好像是从303你那个方向传来的。这个时候，301突然在群里单独艾特了我，我看到了，404就在你门口，我从猫眼里看到他就站在你的门口，你千万别出去。我立刻从椅子上弹起，悄悄打开了卧室门，望向了漆黑的大门口。外面的手机铃声很快停了，503也在群里发了条消息，404没接电话，怎么回事啊？3楼楼道里有人站着，到底是谁呀？我一个人在家，我真的怕，为什么没人报警？我报了，警察让我们待在家里，他们马上派人过来，大概40分钟。少言寡语的501冷不丁冲着202来了一句@202，快了，快轮到你了。你别吓我，轮到我什么？501又不说话了。501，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你说啊。501仍旧沉默。我吓了一个激灵，有人在外面摁我的门铃。小杨姐消息再次发来，是不是杀人犯在摁你的门铃？别出去，千万别出去，他一定是杀了403，现在又要杀你。我没时间细想，因为门铃声越来越急促，甚至伴随着用力的敲门声，群里已经慌成了一片，砰砰砰的砸门声，楼上楼下都能听得一清二楚。301在群里一直问，门外的是404吗？404你说话，到底是谁在3楼？说啊，谁在外面？小杨姐在群里警告大家，别出去，都别出去，
501说的没错，外面可能真的有杀人狂。我跑回房间，拿了把水果刀，小心地走向了大门口。敲门声这时也停了，我硬着头皮从猫眼往外看去，什么也看不到，只有一片黑色，根本没有人。我拿起手机给301的私发了一条消息：外面怎么没人？不可能，你没看到吗？他就站在你门口，他在看你，他在看着你。我一下子心凉到了冰点，我知道为什么从猫眼看出去是漆黑一片了，因为此刻有人正贴在门上，瞪大眼睛死死地盯着我。我看到的是他的眼睛。猫眼是单向的，可我总觉得他能看到我。意识到这点，我立马找了张纸，把猫眼给糊了起来。一想到他在门外，我的心里涌起极度的不安。群里的消息一蹦一蹦的，你们说话呀，你们怎么不说话？我怕外面发生什么事情了。501，你到底看到什么了？你说出来，大家都是邻居，你别害我们。404，你还在不在？说句话呀你，大家都等着呢。就在所有人都焦急万分的时候，404终于说话了。不好意思，刚才403喝多了，所以有点吵。我跟他沟通了一下，他睡下了，没什么杀人狂，外面很安全，让大家担心了，抱歉，现在才看到消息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大家睡吧，晚安。他说完，我紧绷的神经稍稍松了一些，没事就好。许是因为这出闹剧实在是有点吓人，群里好多人都没有再搭腔，连一直说有杀人狂的501都没人再指责了。我望着被报纸糊起来的猫眼，403喝多了，404也没事，那301呢？他为什么要说有杀人狂？我门口站着的又是谁？难道是301恶作剧？我打开对话框，有些生气的给301发消息：下次别玩这种恶作剧了，我差点让你吓死，一点都不好笑。301很快回复：我没有恶作剧，你相信我。与此同时，一条小杨姐的消息也发了过来：小爱，我感觉404的可能已经死了。拿他手机发消息的人不是404，是那个杀人狂。我感觉404的可能已经死了。拿他手机发消息的是那个杀人狂。看到小杨姐发来的消息，我顿时汗毛都立了起来。你怎么看出来的？404那男的从来都是个火爆脾气，满口都是脏话连篇。你什么时候见他说过不好意思这种客气的话？可301也私聊我了，他说在我门口看到的就是404。而后我费力地捋着中间的逻辑，门口的人到底是谁？这唯一的目击者可能也就只有对门的301了。我反手拉了个3人群聊，率先301，我门口站着的人，你确定看清楚了？小杨姐也应和了一句：真的是404吗？我看错了，那不是404，只是体型有些像。他现在还在你门口，真的。看着手机里的消息，我鬼使神差地打开了封猫眼的纸，顺着猫眼再度朝外看去，一个跟404身形差不多的男人直挺挺地站在我的门口。他戴着一顶黑色的帽子，嘴角弯成了一个诡异的弧度，他的眼睛几乎没有焦点，但我却能清晰地感觉到他正在看着我。小杨姐在群里又发了消息过来：怎么样了？你们都怎么样了？都没事吧？我正准备回复，301的消息也发了出来：他走了，他走了。你看清他的脸了吗？不太清楚，但好像有点熟悉。我感觉也是。我再次看向了门眼，确实，外面已经没有了男人的身影。我让我老公拿着菜刀出去看一下。话音刚落，我就听到门口传来一阵开门的声音。小杨姐家已经打开门了。不是吧？虽然她老公看着也比较壮，但外面如果真的是杀人不眨眼的恶魔呢？他们怎么胆子这么大？没等我细想，门外突然传来一阵闷哼声，伴随着一阵重物落地。301消息随即发了过来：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小杨姐，你们还好吗？我也紧张不已，透过猫眼看去，却什么都看不到。过了好久，小杨姐才回消息：外面安全了，你们过来一下，过来一下。为什么？我握着手机，心里突然的咯噔一下，再次顺着猫眼向外看去，走廊外依旧空空荡荡的，可我瞄到一道细细的光线透亮在地上，是从小杨姐的门里透出来的光。看来她家的门是开着的，可除了这道光线，还有血字。走廊上印出了一丝血字。我赶忙想在群里发消息，可已经来不及了。门外又是一道开门声，似乎是301把门打开了，外面又是一阵寂静。你们都还好吗？没事啊，你出来吧，我们一起有个照应。两人的话前后在群里发了出来，可我颤抖着捏紧了手机，强烈的预感告诉我，绝对不能出门。我皱着眉头，顺着猫眼再次往外看了看，依旧安静的可怕。也就在这时，之前说已经报警的503突然找我：你还是303吗？我愣了片刻，突然意识到他可能也跟我一样，开始怀疑杀人狂就藏在了我们几个业主中间。或许现在杀人狂已经杀了不知道哪个业主，此刻正躲在屏幕后面，时刻关注着群里的动态，只要有人说话就会被他盯上，然后被他杀死。
比如404，比如我这一层的301、302都可能已经遭了他的毒手。我立马发了条语音过去，我是303，你要相信我。503这才消除顾虑，我现在有点慌，我刚才报警，他们可能还得有半个小时才能到，所以我想着联系一下你们几个业主，确定一下你们是不是还是本人。那你联系过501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没加上他，我在群里艾特一下。501在我印象里是一个有些消瘦的中年人，不喜欢说话，他还有一个儿子，智力有些不太正常。我一直觉得501不正常，其实根本就没有什么杀人狂，501是在骗我们。他知道我报警后就不说话了，他怕警察真的来了追究他。我即将再次陷入混乱中时，突然想到了什么，我坚定地告诉他，不可能，一定有杀人狂，有人被杀了。503没回应我，我再次道，外面就在3楼的楼道，有很多血渍，很多。没过一会儿，503才慢吞吞地回复，你怎么知道外面是血？楼道灯那么暗，有没有可能是你看错了？我愣了一下，顺着猫眼往外看去，这是血吗？我正想打字，503发了条信息，要不你出去看看，到底是不是血？如果是血，你一开门就能闻到，把门开一条缝就行。他一连发了好几条消息，更是让我不寒而栗。此时小群里的声音也开始不断响起，你怎么还不出来？快出来呀！我的大脑一片混乱，不知该如何是好。301、302、503，不是叫我过去，就是叫我开门出去看看。他们都在引导着我出门。外面到底怎么了？到底谁才是杀人狂？别出去，门外有杀人狂。我想起这一切诡异事情的发生，都是因为501在业主群内发了一句话。501，他是不是肯定知道些什么？我给501接连发过去2条消息，你肯定知道什么，对不对？这些事是不是跟你有关？等待的过程漫长且煎熬，我猜测501一直都在注意着群里的动向。我等不及了，再次发了消息过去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没多久，501轻飘飘地发过来一张照片，我急忙将其打开，可映入眼中的景象让我的脑子几乎都要炸开。昏暗的灯光下，在陈旧的椅子上，仰面朝上坐着一个人，这个消瘦佝偻的人正是501。501竟然死了，那发消息的又是谁？不要待在家里，你快跑，再不走下一个就轮到你了。501给我发的消息又是让我出去，我大脑几乎崩溃。501是不是也在骗我？我现在完全不敢相信任何人，甚至不确定到底有没有人报警。我自己打了一遍报警电话，警局的电话很快接通。我将这里的事情跟警官说了以后，接线员说他们在15分钟前就接到了一个年轻女孩的报警电话，已经出警了。女孩，我们这楼里一共没几个女生，小杨姐和我楼上的403的妻子声音听起来也不是很年轻，那就是202了。我突然想到之前501发了消息说下一个就轮到202，那他现在是不是也可能遇到了危险？我刚拿起手机想提醒一下202不要信任何人，楼栋群里突然有消息弹了出来，又是一张照片，依旧是昏暗的灯光，202的女孩子躺在椅子上，而她的身上也沾满了血迹，她也死了。杀人狂杀死了她，用她的手机拍了照片，然后发到了群里。群中已经没人说话了，不知道是害怕了还是已经没有活人了。想到这，我咽了口水，如果是没有活人了，那他的下一个目标就是一直没有出门的我了。我知道待在屋里只能保证暂时的安全，我们这栋楼的门并不牢固，如果杀人狂想要破门的话，也不是那么麻烦，不知道能不能撑到警察的到来。我也没想多久，因为外面突然响起了脚步声，在我的门口戛然而止。也就在这时，我的门把手诡异地转动了一下，门把手疯狂地扭动，有人要进来。随即手机里不断有消息弹了出来，现在就只剩下你了，快出来呀！开门，开门！我知道你在里面，你等会儿再出去，再等一会儿，找准机会，一定要逃，不然他会杀了你。哪怕我此刻害怕到了极致，但还是忍不住内心吐槽了一句：他妈的，到底有几个杀人狂？短暂的沉寂过后，一声爆响，本来就不结实的防盗门被砸的木屑都掉了下来。防盗门被狠狠地劈开了一道口子，一把斧头卡在门里，斧头晃动了几下，外面的人把斧头抽了出去，一双血红骇人的眼睛贴在破开的门洞上。我看到你了。我几乎是瞬间抓紧了手里的刀，疯狂地向着他狠狠地刺了过去，刀卡在了门上，眼看他又要举起斧子，突然外面响起了一声尖锐的叫声，随后就是往楼上逃跑的声音，眼前的人消失在我的视线里。趁着这个机会，我赶紧打开门跑了出去。3楼全是血迹，门口是301和小杨姐家2口子的尸体。刚跑到2楼，202家门也大敞着，门口也全是血。我不敢再多看，一直往楼下冲刺着。死了，都死了！我手脚发颤，后面的脚步声告诉我，我必须要赶紧跑。他已经反应过来了，进了。
离门口还有一点距离，突然一只手死死拽住了我的头发，将我狠狠撞向了墙上。我眼前一阵发黑，我看着他高高举起了斧头，还是逃不掉吗？一道瘦小的人影撞开了他，和他扭打在了一起，我浑身都疼，看到自己浑身都是血，才意识到原来刚刚自己被抓到的时候已经被砍了一刀，我的眼前阵阵发晕，最终昏了过去。3天后，我睁开眼就躺在医院里，我见到了陈警官，这才了解到了前因后果。我们那栋楼只剩下我一个幸存者了。事情最开始是501智力缺陷的儿子偷偷拿了他爸的手机发了一条恶作剧的消息，只不过他没想到我们这栋楼真的藏了一个杀人犯，那人正是503。他看到501的消息后，以为他自己杀人犯的身份藏不住了，于是先下了手，趁着501刚开门的瞬间就先把他杀了。501的儿子拿着手机吓得躲了起来，才幸免于难。后来503以各种理由让各家住户的人出门，再悄无声息地干掉了。最后出现在楼道的救我的那个黑影，正是501家的儿子。在警方赶来后击毙了杀人犯，而501家的儿子也因为伤势过重没救回来。如果你被困在自己家的卫生间里，没有窗户，没带手机，你会如何脱困呢？这是发生在我身上的一个真实的故事。我是个怀揣梦想的北漂青年，为了房租便宜，不得已搬到设施破旧的小区。可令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将会变成困住自己的枷锁。这天凌晨，随着剧里的强哥下线，追了多日的电视剧也终于完结。我把小狗放在一旁，走进卫生间里洗澡。按照以往的惯例，我都会为了人身安全把门反锁，可这个保护措施竟让我差点丧命。这个厕所是个暗厕，空间狭小，也没有朝外的窗户，导致空气十分稀薄。我快速洗完后便打算出去透透气，可当我转动卫生门锁时，意外发生了。平常很顺利就可以打开的门，今天却纹丝不动。我傻眼了，门锁不会这个时候坏掉吧？里面的空气本就流通不畅。我再次尝试转动门把手试图打开，难不成是锁芯卡住了？我赶忙拿起卫生间的镊子，用尖头的部分深入锁孔里拨弄，可一点效果都没有。我实在受不了，这样下去不被饿死也得被憋死。我拿起花洒就使劲往门上砸，1下2下，丝毫不见起任何作用。奇怪，平时咋不见这个门这么结实？突然，门上的一块玻璃碎片滑落，我仿佛看到了生机。我察觉到门外似乎有人，我便大声呼救，可没人应答。事已至此，我必须要采取措施。我小心翼翼地把手伸出去，摸到了门锁上插着的钥匙，用力转动，这下锁芯彻底断掉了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我陷入到了绝望中。我平时没有洗澡时带手机的习惯，所以无法报警寻求帮助。我透过玻璃看向钟表，现在已经凌晨3点了。我只好先保存体力，待到白天再准备自救。不一会儿，我便背靠角落睡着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我被事先预定好的闹钟吵醒，我开始大声呼救：“请问有人吗？能来帮帮我吗？”喊了好一会儿，我觉得喉咙有些嘶哑。而这时门外也终于有了一些动静，一户独居的中年大姐隐约听到了叫声，在门外叫道：“大早晨的干什么呢？”这个人平时脾气有点怪，不太好打交道，虽然不愿意和他接触，但毕竟他是我脱困的唯一希望。我耐心解释道：“您好，我被锁在厕所里出不去了，家里又没有别人，麻烦帮我报警好吗？”可是他却非常警惕地问道：“你一个人在家洗澡，为什么锁门？是不是在干什么违法的勾当？”我连忙解释说是自己的习惯。当解释我手机在外面拿不到的时候，大姐却怀疑地问道：“你为什么洗澡不带手机？”我一时间不知怎么回答这个问题，只好继续苦苦哀求，希望她能帮帮忙。我用尽了最后的力气呼喊着，可没想到门外只传来一句话：“你说你被困了一夜，声音怎么还这么大？我看你精神很好的样子，你别随便开玩笑。”说完就再也没声音了。大姐最终还是没有选择救我，而在那之后，无论我怎样呼救，我家附近也再没来过人。我现在又渴又饿，心里仅存的那一丁点希望也早已消失殆尽。我害怕地蜷缩在冰冷的地上，眼泪也不自觉地流，不知不觉中再次睡了过去。这时，手机备忘录响起，并把我吵醒，通知今天下午会有个快递。我顿时欣喜若狂，整整1个下午，我都趴在卫生间的门上，仔细听楼道里的电梯声，一有声音我就会大声地呼救，直到我嗓子喊哑，瘫坐在地上。快递也迟迟没到，想必是快递小哥打不通电话，就直接放柜子里了。扑面而来的绝望和疲惫感瞬间打透了我。我已经1天没有进食了，纯靠喝自来水才有一点力气。而我用着这仅存的力气，拿着花洒不断敲击着水管，不知道敲了多久，伴随着绝望，头也感觉昏昏的。我家的小狗突然开始不停地嚎叫，好像是觉察到我有危险一样，爪子也在不断地挠着卫生间的门。可现在的我连睁眼的力气都没有了，眼前一黑。再次醒来，我已经在医院的病床上了。警察叔叔跟我描述了经过，因为我家小狗焦躁不安的嚎叫，引起了楼上邻居的注意。他来到我家敲了敲房门，很快意识到了不对，便直接打电话报了警。
终于，历经30个小时，警察破门而入，在卫生间里晕倒的我成功获救。回到家后，我一边喂着小狗，一边回想那噩梦般的遭遇，不禁流下了眼泪。我一度以为自己要死了，拿起了还在充电的手机，本以为失联1天多，会有很多人在找我，可根本没有任何消息，就连约好去逛街的朋友也没有给我发信息，只是打了一个电话，看到没人接就没再问了。时间一天天流逝，一天晚上，我收到了一个快递，打开后里面空无一物，只有张纸条：我正在看着你。这不禁让我细思极恐，立刻报警，便马上搬了家。我和闺蜜有个暗号，在遭遇危险的时候，会发一些奇怪的信息向对方求救。当时闺蜜还打趣道：要是哪天我给你发奇怪的信息，你可一定要救我呀。当时我并没有在意，但没想到暗号很快就用上了。这天凌晨2点，我被手机消息声吵醒，拿起床边的手机，原来是闺蜜小美发来的消息。她说要出差1个月，让我有空去她家喂一下猫，还有冰箱的芒果汁要过期了。看完我忽然意识到了什么，顿时睡意全无，惊出一身冷汗。我和小美认识10几年，她是我最好的闺蜜，没有人比我更了解她。首先，她是自由职业，根本不可能有出差之说。其次，她不但不养猫，甚至她会对芒果过敏。我心慌意乱，下意识地想拨打她的电话，可很快反应过来，她尝试用这些反常的话来暗示我，而不是直接告诉我发生了什么。那很有可能是歹徒此刻就在她身边，能注视她的一举一动。我想打开灯，可外面好像停电了，一片漆黑中，总感觉有无数双眼睛在暗处窥视着我。我紧张的心都要跳出来了。冷静下来后，我先给许江打了电话，随后报了警。许江是我的男友，他很聪明，人也很高大，不管接下来要干嘛，有他在身边，我总会感觉安心一点。见到许江，我立刻扑上去抱住了他，很没形象的大哭起来。大约过了5分钟，警察也到了。经过简单交涉，我们去往了小美家里。刚到门口，便闻到一股血腥味，我不禁打个寒战，不祥的预感油然而生。我呼吸变得急促起来，伸手去包里拿钥匙。人越紧张，越是什么事情都做不好。平时放在包里的钥匙，今天怎么也找不到，似乎看出了我的恐惧。许江从背后轻轻抱住我，不怕，我在呢。我深吸几口气，勉强保持冷静，终于找到了钥匙，打开门。小美家里没有开灯，空气里刺鼻的血腥味让我难以喘息。我紧紧地盯着那扇房门，心里没由来的恐慌。警察率先进去，摸索着打开客厅的灯。我惊魂未定地看着客厅中央，这一幕让我永生难忘。小美死了，在自己家的客厅，她的脸被划烂，身体也被捅了很多刀，血流的到处都是。我吓得尖叫出声，眼泪根本止不住。都怪我来晚了，要是早点来该多好。警察在不远处说道，凶手极其残忍，你要是早来只会多一具尸体。警察很快拉起警戒线，调取监控的警员也无功而返，周围的摄像头都被破坏了。我靠着墙呆站在门口，心里一阵茫然。最好的闺蜜惨死家中，我却什么都做不了。不对，我们之前会一起玩推理类的游戏，她既然会提前给我发暗号，那么一定藏了些信息在家里。我起身走向她的卧室，里面的陈设非常简洁，而且很干净，但有个地方却很突出，书架是乱的。我走过去翻了翻，发现这一堆东西放在一起，最里面有一本书，就好像这一堆杂七杂八的东西是为了掩藏这本书。我打开看了下，有一页被折了起来，上面还有一句话画了线：小心男人。有些人很擅长伪装，伪装谁？他能认识的男生是一些同事，但是我了解他，她是个妥妥的宅女，平常团建什么的根本不会参加，大部分时间都是和我在一起的。男人，不会是许江吧？不可能。许江不会是这样的人，许江那么温柔，不可能做出这种事儿，一定是我想多了。我放下了书，出了卧室，看到了许江在等我，他担心我的精神状态，就带我去了他家。这不是我第一次来他家，上次还是我们3个在一起喝酒，现在却只有我和他了。他去厨房帮我倒水，我在沙发上根本坐不住，一停下来就会看到小美惨死的模样。我起身逛了逛，来到卧室里面，没想到他卧室装修的这么暗，隐约觉得有些阴森。突然卧室的书架吸引了我的注意，那上面有一整排的恐怖故事。明明他跟我在一起，连恐怖片都不看。我拿起一本犯罪心理书，翻了翻，发现这本书里面有很多笔记，好像是一些分析杀人手法的细节。我抬起头，突然发现这本书原来放的位置里面还有个隔板，这个木板和整个书柜的颜色不一样。我推上去后，在里面发现了个笔记本，第一页就有一个人物关系图，中间的女生是一个网红，我记得被报道出来时就是死亡的很蹊跷。接着几页都是一些类似的关系图，我翻着翻着，突然我的照片出现了。这一页和别的不同的是，离我最近的女生小美被划了个大叉，还有句用红笔写着的话，看了不该看的，不能留。我不敢相信这是真的，突然想起小美藏的消息，小心男人。难道小美不小心发现了他的计划，然后就被灭口了？
我顿感脊背发凉，颤抖着拿出手机报了警。刚一挂，许江就端着蜂蜜水进来了。他看着我手上的笔记，你都看到了，那么你也不能留了。他猛地把手上的杯子捏碎，砰的一声，我吓得瑟瑟发抖，看着他扭曲的面孔，拿着玻璃片向我走来。他的眼里已没有往日的温柔，现在就像个野兽，眼中充满血丝。我害怕地求着他，别杀我，我是你女朋友啊！哈，求我！你们这些女人就只想着钱，为了钱什么都做，你们没有一个人瞧得起我，我要把你们女人杀了，都杀了！我没想到他已经疯到了这种程度，他直接抓起我的头发往墙上砸，剧烈的疼痛在脑部扩散，还没来得及站稳，他又拿起玻璃片划伤我的脸，一股血腥味蔓延开，恐惧感让我想起了小美死亡的样子。不行，我必须要拖延时间，我已经报警了。虽然头真的很晕，但是我得拖住他。我冲他喊着：“你个疯子，你就是心理扭曲，你毁了多少个家庭！”突然他甩了个巴掌给我，啪的一声让我呆住了。他捏起我的下巴，从高处蔑视我。那又怎样？你们这些人的脸我看着就恶心。就在我视线都模糊了的时候，突然外面的门被踢开，警察来了。他们很快制服了许江。我靠在墙上，久久回不过来神。转眼过了好几天，我带着伤，拿着花去了小美的墓地，看着她的墓碑，心疼与不舍涌上心头，冰冷的泪不自觉流下，哽咽着：“对不起，是我看错人害了你，坏人已经被抓住了，正义虽迟但到，